现在可以来首稻香了吧？稻香吧，来吧。稻香，稻香，稻香。对这个世界如，对这个世界如，过年有太多的抱怨，跌倒了就不敢继续往前走。为什么人要这么的脆弱堕落？请你打开电视，看看多少人为生命在努力，勇敢的走下去。我们是不是该知足，珍惜一切，就算没有拥有。不要这么容易就伤害，这就像我说的，却不到的梦想换个梦不就得了？为自己的人生选颜上色，先把爱涂上喜欢的颜色。下一个吧，可证明就不是目的，让自己快乐快乐，这才叫做意义。童年的纸飞机，现在终于飞。让尾拍记录下来。所谓的那快乐，迟早在天里追蜻蜓追到累了，都在睡过被蜜蜂给叮到罢了，谁在偷笑呢？我靠着稻草人，吹着风，唱着歌，睡着了。哦哦哦哦，阳光洒在路上，就不怕心碎，珍惜一切，就算没有拥有。还记得你说家是唯一的城堡，随着稻香和我继续奔跑，微微笑，小时候的梦我知道。不要哭，让萤火虫带着你逃跑，小姐的歌谣，永远的依靠，归家吧，回到最初的美好，回家吧。回到最初的美好。